记者吴佩桦台北报道，备受关注的小米手环3确定8月28日起在台开卖，最大特色是升级 5ATM 防水，等于防水深50公尺，游泳、冲浪都能佩戴。小米手环3强调不涨价，台湾售价跟上一代同样是865元，除了在小米商城、小米实体门市销售，此次还跟运动通路摩曼顿合作，全台摩曼顿45家指定门市首卖一周。小米台湾总经理李家峰表示，自2014年推出第一代小米手环，不断更新，历代截至2018年6月底，累积销量超过166万条。此外，小米打包票积极备货，预估首月现货备等8万至10万条。除了强化防水，小米手环3亦增大至 0.78 寸 LED 触控荧幕，一次能最多显示24个中文字，包括 LINE、WhatsApp 等讯息，都能直接显示在荧幕上。小米手环3升级防水50公尺。记者吴佩桦社，小米手环3增大至 0.78 寸 LED 触控荧幕。记者吴佩桦社。